然后我这一次来原本是有带那个泳裤的，我选这间酒店就是因为它的照片就是游泳池啊很厉害，结果我一来他跟我说现在关了，我就发现他们香港的游泳池就是因为冬天可能也没有暖水设备，所以他们就大部分都把直接把泳池关起来，然后到三月底吧，天气热他们才会开。明天就要离开香港了啊、哦，再做最后一次介绍，这个是黄浦区哈、哦，应该很多香港人他们可能自己都没来过这一区啊，这区比较偏远。那他这次让我选的酒店都比较，要么就机场捷运，要么湾仔，我不想要说起床就要上班，好累啊，所以就选了一个比较像在度假的地方，这边的物价我觉得算低吧，我们吃个50块港币就快吃到吐了，你知道吗？哦，我后面有一个船，我不知道这个船是在干嘛的，商场之类的吧，反正这里就是晚上7、8点以后，这个路上全部都会没人的。这因为这一区就比较住宅区吧，但是也因为这个是比较偏的区，所以它每次都是要港铁，就是要先到一个何文田去转站。港铁真的是我觉得有一点复杂了，对，你查它最后一站是哪里，然后你才能往那个方向去坐，不然有的地方像金钟好了，4条线共同组合在一起的，哇，你在那里一定会乱掉啊，所以你就是要查他们的尾站是哪里，你才能去到哪里这样。哦，红河停海里秒钟，有没有压定山洞。